孩子咳嗽吊7天药水，为什么反而越来越严重呢？大家好，每当孩子咳嗽响起来的时候呢，很多家长就第一反应就是给他们吃抗生素，带他们去打吊针。但是呢，7天过去了，一点不见好，反而越来越严重。那么这种咨询呢，我经常会收到，特别是他们都有一个共性，就是晚上咳得特别严重，躺下来就咳不停，痰特别多。然后呢，我会建议他们根据10问辩证去观察孩子是不是有其他的不舒服的表现。除了咳嗽以外，那么反馈过来的呢，就是这种孩子他经常便秘有地图舌，还有草莓舌口臭，舌苔又很厚，手脚心又是发热的。其实呢，这都暗示着孩子是属于积食引起的咳嗽，就是当我们吃多了、吃杂了，食物在胃里面没有消化掉，堆积起来呢，就会产生热气。这个热气往上走，它就会熏肺，就会不断的咳嗽。那么同时呢，他的脾胃变弱了运化食物还有水分的能力下降，就会导致痰多，咳得更加厉害。那么首先要解决的就是这个积食。第一个方法很简单，就是可以每天给孩子煮2碗这个焦三鲜，就是用6克的焦山楂、焦神曲还有焦麦芽，它是有消食清便的作用。那么一旦孩子的大便恢复正常了，还有口臭、舌苔这些都下去了，就不用再喝了，避免产生一些依赖。那么接下来呢，就是化痰。只有当这个痰排出来，咳嗽才会停息这里呢，我们可以给孩子用这个千宝通灵冲剂，它是有宣肺化痰、增脾理气的作用。那么对于脾肺的都是双向调节。但这里呢，一定要记住，不要去过分依赖这些抗生素去止咳，只会治标不治本。那么在孩子咳嗽厉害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给他们多拍拍背，从下往上拍，空心掌去拍，它这样有助于痰液的快速排出，孩子也会恢复得更快。你学会了吗？